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一起来看看这张55寸的熊猫液晶屏。这种故障看上去相当经典，还是第一次遇见。现在的显示状态是用点屏仪测试的，看上去右半边显示正常，左半边显示稀奇古怪的，还不知道怎么给这种故障命名。现在我们的师傅正在检查液晶屏边条上面过路供电，看能不能把故障点定位下来。这台电视呢，是我们同行拿过来维修的。刚才我们的师傅打电话过去问他原来的故障和他自己维修过哪些地方，后来才知道原来有一半是花屏，有一半正常。他自己不小心把逻辑板左边连接液晶屏的扁平线插冒烟了，后来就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我们现在就用它原机的主板连接液晶屏，看一下具体是什么情况。接上主板以后，右边的显示正常，左边满屏的书带。这个问题基本上知道是哪里坏了，也不用做什么检查，都是被师傅他们自己搞出来的毛病。往边调。好了，朋友们，结果已经出来了。通过我们师傅的3个多小时的努力，把左边的6个模组全部换掉，6张模组一张好的都没有剩下。由于用的是拆机的配件，这里还有一条竖线，还要重新更换一张。谢谢大家收看。好看